不要过来啊！拳击历史上最贵的补课费，美国拳王梅威瑟收费9600万，只用不到2分钟时间，3拳把日本格斗神童打得鼻涕一把泪一把，哭爹喊娘。好，注意看眼前的金毛小子，他可谓是来头相当的不简单了。他号称是日本100年难得一见的格斗神童那须川天心。这个小子可以说是强的离谱，强的变态。在这一场比赛之前，他的业余比赛战绩是99胜5负，职业战绩是27战全胜，21次 KO 对手，而且他还参加过4场综合格斗比赛，4战全胜，2次 KO， 2次降服。在日本，他可以说是如日中天，没有任何人不知道他。可以这么想，如果他参加政选，有可能下一届日本的首相就是他。这一场比赛，他跨界打拳击，向不败拳王梅威瑟发起挑战。一方面是想扩大自己在国际上的知名度，走出日本；而另一方面是想学一点真东西。好，注意看眼前的梅威瑟，一脸面带笑容，因为在开赛之前，他的9000万已经入账了。9000万大概是600多万的美金。梅威瑟他是一个真正意义上的不败拳王，虽然说评价有好有坏，褒贬不一，但他的战绩相当辉煌，50战50胜，其中有26次 KO 对手，曾横跨5个级别，获得过 WBC、WBA、IBF 3个组织的金腰带，而且还曾击败过帕奎奥、卡斯蒂洛以及加蒂等众多拳坛名将，并且50战全胜的战绩也超越了洛奇的49战不败记录，成为了当今拳坛历史上最牛的不败拳王。现在的梅威瑟已经退出了职业拳坛，这场比赛对于他来讲很简单，那就是拿钱办事，还可以顺便在日本旅次游。好，双方差了整整22岁啊！梅威瑟的话是1977年出生，而那须川天心呢1999年。但是在当时，那须川天心好像才20岁刚出头，非常年轻。好，双方这一场金钱大战马上开始。注意看梅威瑟的裤衩啊，他的短裤上还印了很多的钱，整场比赛都弥漫着金钱的味道。可以看到梅威瑟面带笑容，非常放松，他的表情和动作都在挑衅那须川天心，有一些挑逗啊，有一些戏谑的感觉。相比之下，小黄毛那须川天心显得非常紧张。在这一场比赛之前，小黄毛那须川天心没有输掉过任何一场职业联赛。哦，什么情况？哇，这是吓到腿软了，我感觉好像是没有打到啊。好，一次读秒送给对手，慌了啊，还是有些慌。这场比赛是纯粹的拳击规则，而那须川天心呢，他平比打的都是泰拳啊，还有自由搏击。可以看到，无论那须川天心怎么出拳，根本打不动啊！哦，后手，哦，只需要一拳，这就是拳王和黄毛的区别，差太多了。但当然，双方的这个身材和体重也的确是不一样，但也不至于被打得这么惨吧？这可是日本吹了很多年的天才少年。前摆后指倒了，哇，这一下差点弹飞出擂台。站不稳了，终止了比赛。可以看到梅威瑟跳起了舞蹈，而那须川天心呢，哭了，什么情况？是被打得太惨，还是说接受不了自己失败的事实，还是接受不了实力差的如此大的事实呢？因为那须川天心呢，据他经纪人的这个计划呢，是打算让他进军职业拳坛，这个职业拳击。但是现在看这个情况呢，和拳王之间差距有点大。
打哭了啊！仅用时2分多钟，9600万已经到账，可以说号称是拳击历史上最贵的一次补课费教育费。他的自尊心彻底被击垮了。一家欢喜一家愁，看梅威瑟很开心。如果这场比赛不是收了钱，我相信这个45岁的梅威瑟在当时，我感觉可能用不上1分钟就可以 KO 对手。只不过毕竟是收钱了多少呢还是需要演一演，需要表演一下，要不然这个收了这么多钱说不过去啊。注意看不举还好，一举哭得更惨了。本来很年轻，自尊心也很强，也从来没输过。而这场比赛真是被狠狠的上了一课。好，本期视频到此结束，咱们下期视频再见。他断肠碎骨的腿法，一脚就可以让对手猝死擂台。丝毫不讲道理的拳腿组合，可以轻松摧毁对手的防线，将其打到浑身抽搐，躺尸擂台。恐怖的实力让他不满足于在日本称王称霸，在2017年，他来到了中国，在短短3年时间里9战9胜，9次完爆中国选手。因此有很多人说他在中国已经无敌，没有对手。很多日本人也称他为中国人克星。这一次他又来到了中国，表示要拿下10连胜，彻底称霸中国拳坛。他9次来华，9场连胜。有请来自日本的天才少年朝九玉贵。好，注意看视频中的小黄毛，便是来自日本的朝九玉贵。他被称为天才少年，但同时也被称为擂台暴君，因为他的手段非常歹毒，每一场比赛都能把对手打到断肠碎骨，生不如死。这一次是他第10次来到中国，他表示要拿下10连胜，彻底称霸中国拳坛。赛前更是放下狠话，谁要是能够终结他的连胜，拿走他的金腰带，他就把这些年在中国挣的所有出场费和所有的钱捐回中国。中国功夫都是花拳绣腿，我已经拿下了9连胜，接下来我会继续称霸中国拳坛，将中国废物统统踩在脚下。谁要是能打赢我，我就将这些年在中国的收入全部捐出。对手9战9胜固然很强，然而今天我们的中国选手也是来者不善，他便是号称日本人杀手的朱帅。他也是一个万里挑一的天才级选手，在22岁时在日本东京客场作战，不被任何人看好的情况下，竟然爆冷击败了当时日本排名第1的步步公野，一战成名。而且当时他仅用了55秒。而这一次，中国人克星遇到了日本人杀手，2位天才级少年的对决，看一看到底谁才是真正的英雄。好，观众朋友，这里是正在为您直播的50风全球功夫盛典，现在为您呈现的这是一场60公斤级的超级战。红方选手是来自辽宁创新的朱帅，蓝方选手来自日本朝九玉贵。朱帅刚刚获得了这个第2届世界军拳奖的最佳 KO 奖，是刚刚揭晓的。那我们还有一个奖项未揭晓，就是最佳网络人气奖。朝九玉贵在去年的年终盛典对上王俊玉，那第4回合以跳膝 KO 了王俊玉，但是呢脚部严重受伤，整整的休养了1年，再回到我们50风的擂台。朝九玉贵在中国这个60这个级别当中已经成了大家的一个噩梦，是，就是无人能够战胜了他。哇，观众朋友们，这一下的确是太过于意外了，因为在这一场比赛之前，朝九玉贵不仅是9胜我们中国选手，而且从来没有被击倒过，这是头一回。看来朱帅今天真是来势汹汹，必须要 K 掉对手。好漂亮，连续的补刀，朝九玉贵他已经不行了，主动搂抱朱帅，这个信号就表明了他现在还是有些晕的。但是呢，这个强度真的是振奋人心。哇！选择拼拳是朱帅的机会。朝九玉贵如果选择步伐的变化的话，就比较难打；如果选择对攻的话，对朱帅比较有利。现场裁判终于看不下去，开始警告小黄毛：“你不可以再搂了。”
警告1次是警告，警告2次是扣分，警告3次就会直接终止比赛。其实赵九玉贵的老爸对朱帅有一个评语，从第一回合就能 KO 了这个日本最厉害的土木工野，他觉得非常了不起。李田，我们的赵九玉贵1年后的这朝九赌，这位就是赵九玉贵的父亲，是他号称在街头200场不败，他是空手道的高手，对，空手道高手。其实他们本来是他们的道馆是小小破破旧旧的，那赵九玉贵在武林风一战成名之后他们现在的这个道馆变成1000平方米的这种很大的道馆，然后学生好几百个人，常常呢这个里面塞不下，到外面空地去练。好，惊涛骇浪之中，还有10秒。赵九玉贵撑过了第一回合，但是呢，这个朱帅漂亮的强读。好，第一回合比赛结束。好，现在双方的比赛来到第2个回合，朱帅刚刚是毫无争议的拿下了第1回合，而且还有一次非常霸气的读秒。这次读秒是非常的给力振奋人心，而且让我们看到了胜利的曙光，以及对方并非是不可战胜的。第2回合，现在朝九玉贵这个小杂毛，他的体能基本上就缓过来了。这就是这个家伙的恐怖之处抗击打能力很强，他的缓冲能力也很快。整体团队战斗力是漂亮的。就从这个朱帅所带的辽宁创新来讲，因为跟他的教练张浩之前的话，他们就是对阵外国的高手的时候，他们首先想做的是要防守的样子现在不是这样，他们会针对这个对阵的对手做研究，对，然后做出这个比较详细的一个作战计划。其实张浩他对于朝九的分析也非常清楚。为什么过去中方选手打不赢这个赵九玉贵，就是因为赵九玉贵节奏很快，会把中方选手带乱。再来呢，赵九脚步快，这个中方要控制距离做连续击打都很难。那另外呢，这个朝九违法的击中效果比较好，所以会引起裁判的青睐。那以上呢这几点都已经被朱帅给破解了。对，因为他们团队做了这个比较细致的研究。是。朱帅是目前我们中国这么多选手唯一一个敢和朝九玉贵这个小杂毛正面硬刚的选手。其他的很多中国选手输给了这个小杂毛，都是因为扛不住对方的攻势，对方一猛我们就软了。然而今天朱帅他也喜欢硬碰硬，而且他先发制人，先下手为强。在之前的9胜当中这个朝九玉贵小杂毛曾击败了3次一龙的大弟子赵重阳。当时赵重阳就是因为他继承了一龙的这个风格，只知道扛揍不知道还手，因此输了3次。所以说有的时候中国选手输并不是实力不强，而是拜错了师傅。要注意我们的朝九玉贵会左右看架，而且呢，他们最近他的弟弟朝九太阳刚刚用这个3日月处 KO 了这本选手，所以他们家族也是会这个秘密的绝招了，是点穴的绝招，用这个脚趾头那一块来点你。对，刚刚王鹏飞没用出来，王鹏飞一直想学这一招3日月处。经常不上擂台会失去这种擂台上的感觉。原先去年11月 K1 有找他去比赛，那他老爸是担心我们年终盛典会影响到这个，万一受伤会影响，所以就没有去。好，现在双方的比赛来到第3个回合，第1回合是朱帅毫无争议的拿下，第2回合是平分秋色，而这一回合我们看刚一上来朝九玉贵便猛打猛冲，哇，对方这个小日本子体能非常的恐怖刚才和朱帅拼了2个回合，到这个时候他竟然还有体能。没关系，这下是滑倒并不是击倒。看起来朱帅的体能上的确是出现了一些问题，下滑比较明显，这一回合有点危险了。现在这个朝九玉贵大爆发了，朱帅要小心，前面守住这一回合，又一个跳膝。陷入苦战，没想到呢，这个朝九玉贵第3回合大爆发。对，好，不要把背转向对手。是这个是朝九玉贵的抢背的技巧，这个朝九抢到你的背后了。再来接腿，又抢背了，你看。但是裁判还是会这个提示朱帅不要把背给对手。对的。
这就是有经验的运动员的意思，他会利用技巧啊，而且让裁判去提醒。哇！原地的跳起。这一回合该着急的并不是朱帅，而是小杂毛朝九玉桂。因为在比赛的前半段，朱帅已经建立了优势，他只要不被 KO， 今天我们是胜券在握。而且朱帅此时也并不是一味的防守，他也在做出一些非常刁钻的反击，转身边拳和一些个后手的重炮。对方是一朝被蛇咬，10年怕井绳，他也不敢压得太紧，压得太狠。哦，漂亮！哇，这个3连击全部命中头部，看到了吧？对方压得太狠，不注意防守的话，也有可能被我们 K 掉。那朝九玉桂的老爸也是比较辛苦，从第1回合喊到第3回合。朱帅卯足了全力，朱帅能不能拿下这场比赛呢？还有10秒。对，朝九的拳法比较粗，但是呢，他拳里面夹着膝法，不好对付。好，观众朋友们，这场天才对战天才的对决终于结束，双方是从头打到尾。虽然说在第3回合朱帅状态不佳，被对方穷追猛打，但是在后半段又找回了状态，扳了回来。好，最终结果一致判定朱帅战胜了小黄毛，朝九玉桂。好，希望对方能够信守诺言，把这些年在中国挣的钱都给我还回来吐出来。再次恭喜！好了，咱们下期视频再见。这就是中国精神，广西狼兵后裔，绝不认输。我说了。他是拳击擂台上的杀手，也是令人闻风丧胆的 KO 专家。凭借朴实无华的大力摆拳，不管你是日本拳王还是韩国冠军，都难逃被他 KO 的命运。他打法之歌据说他的脑袋非常厉害，比武僧一龙还要抗打。这双方说完花一高落有一个重击，太漂亮了！对方也是 KO 高手但是呢，抵不过蒙古龙的重拳。刚才双方互换了好几个重拳，是。但是维克托好像已经现在就看这个蒙古龙能不能冷静下来，然后 KO 对手这个维克多待在泰国劳苦俱乐部7年了曾经跟我们这个孙伟强打过，手被孙伟强给踢伤了。这个时候维克多一定要这个时候蒙古东一定要冷静下来，对，不要大意，不要把这个防守漏下来因为这个维克多我看还有反击能力，是，而且在泰国他是打缠麻的，所以抗击打能力非常强。对，还有对头部的防守，包括整个节奏也都拉下来但是蒙国东给他喘息的机会压得很紧。广西狼兵后裔果然是百闻不如一见，果然是名不虚传。我只能用一个字来形容，那就是猛。多亏这个维克托他会一点铁头功还算抗打，要不然这要是换作武僧一龙，那就不知道要被 KO 多少遍了。但当然了，这个维克托的形象和一龙还真别说看背影还真有点像。好漂亮，又是连续的朴实无华的大力摆拳。但是维克托呢还是很顽强，很难被打定住他还在跑。很愤怒，但是呢他无可奈何。是。看这个也是非常蒙国东的这个拳是上下结合是。刚刚也还了蒙古东一拳，然后蓝方的教练叫他一直待在擂台的中央但是顶不住因为蒙古东的这个攻击力太强了，而且这个蒙古东打得很冷静，是他一点不急，不慌不忙的找机会。好，现在双方的比赛来到第2个回合。刚刚在第1回合，蒙国东的优势已经非常明显了，但是有一个问题就是体能问题。在第1回合实在是打得太猛了因为蒙国东呢想要一口气吃掉对手，但是没吃掉所以说在体能上蒙国东的下滑应该会很明显了。而这个维克托呢，虽然说35岁了，但他以前都是打泰拳和缠麻类的比赛，那个体能消耗是非常恐怖的，所以说他的体能储备肯定是非常的好。蒙国东刚刚一边退一边出腿其实这是一个高难度的动作。他退着出了一拳，又退着又出一腿，上下结合的很好。是。
哦，这个后退的出拳跟出腿一定要练的，对，但是跟协调性有关系。是，他刚才这个躲闪的反击做得很好。是。控制距离也控制得特别好。是。然后对手的协调性就没，还有爆发力就没有他好。是。现在这个蒙古东的心态就是放的比较平了，然后把自己放到一个胜利者的位置上去打这个比赛，就很轻松。对，但是各种动作都能出来。对，但是力量好像这段时间力量好像放下来了，没那么重了。对，但对手这个时候就会加强进攻了。是。第二回合果不其然，蒙国东他放慢了自己的进攻节奏，但这也是没有办法的，因为接下来的比赛还有第3个回合。如果这一回合还是毫无保留的进攻维克托，如果不 KO 对手，那第3个回合肯定是没办法打了。而且这个维克托看情况的话，想要 KO 他呀，的确是很难。而且这个维克托他不仅是抗打，他的进攻也非常有力度。虽然说没有蒙国东那么绵密，但他每一下都是一下是一下，都非常的重。希望蒙国东赶快压回去了。蒙国东点打得很准，但是呢，他力量有点下滑。力量下来了。蒙国东的感觉是非常好的，这是非常难得的。拳打得很准。对，很准。然后接下来用什么方法去打到对方？再重新去组织，去调整。这个调整的过程就是一个擂台上的一个天赋，一个经验。加强进攻了，加强他的力量啊！有时候是看你有没有早熟，因为这个选手都很年轻啊，有时候20几岁，头脑还没有那么的清楚。对。啊，等到头脑清楚的时候，身体打不动，体能又不行了啊，可能要比较早一点练拳啦。有时候太晚练了，就来不及了。对，是，要早一点练拳。对，很多都是小时候就开始，大概10岁之前就开始练了。是，因为他这应该说是一个。好，现在双方的比赛来到第3个回合，也就是最后一个回合了。刚刚在第2回合，蒙国东是放慢了进攻节奏，估计是缓好了不少的体能，所以说这一回合肯定是毫无保留，拼尽全力。好，明显能感觉到，哦呦，低扫不错，有效果。能明显感觉到现在2个人啊，都把油门踩到了油箱里边啊，踩到底了。蒙国东开始加强了这种密度和重击的击打，是因为蒙国东在第1局展示了他绝对的这种击打的能力啊，确实是击打能力很强。有机会 KO 对方就不要留情了，不要留情。不过这个维克托也是毅力也非常强，是，加上也很好，坚持到第3局挨了这么多重击。对，因为在心理素质上啊，打过缠麻的会觉得打拳套好像不是那么痛，比较不会怕。对，他是加上他的身体的这种抗击打，加上意志的能力，心理承受能力强，是撑得下，综合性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因素。所以说，你看他反击起来。也是，而且在他这个年龄呢，在他这个年龄能打成这样，我感觉很不错了。对，能坚持到这种程度。别看现在2个人打的是难分难解，非常的激烈，但赛前这个维克托他却认为他会秒杀蒙国东，蒙国东只不过是他称霸中国拳坛的一颗垫脚石。但看来蒙国东这块石头非常硬啊，你是想啃你是啃不动了。好漂亮，前手的反击。蒙国东体能下滑比较明显了，因为前2个回合打的实在是太猛，这一回合还真是没劲儿了。但是没关系，比赛第3回合马上结束。哦哟，转身边拳，对方划了一个转身肘。又一个顶膝。抓的这次机会，杨卓在比较紧急的状况，就大口呼吸，调整自己。不耻掉了，不耻脱落了。好，这个塞回去。对的，现在我们是塞回去了。这个时间快结束了，没多少时间了。对。我们发现一个有趣的现象，这个蒙国东每次把对手重击或者说需要去中立脚的时候，他都会面朝中立脚，然后看着底下的观众。对的。反正观众帮他加油，然后给他鼓气。对，有可能要想一下，待会要怎么打。冷静。对。最后10秒，现在2个人都开始用这种
体能下降，用这种小的点拳，在控制对方的距离，打点。好，双方这一场 KO 王者之间的大战终于结束了。我们看蒙国栋已经累得不行，但是作为广西狼兵后裔，他还是践行了他们的这个信仰，那就是绝不后退，也坚决不认输。好，3回合大战，我觉得完全没问题，至少比分是2比1，那3比0的话也是意料之内。好，恭喜蒙国栋！同时也非常感谢屏幕前您的收看与支持，咱们下期视频再见。又一击打，又一个，这个再来了一个了，又来一个。我们裁判叫停了比赛。新疆硬汉自创碎骨腿法，踢得黑人选手惨叫连连，哭爹喊娘，双腿当场全部骨折。好，观众朋友们，我们注意看视频当中正在出场的黑人选手，他便是自称全中国男人的情敌、少女的杀手、少妇的克星、黑面书生鬼见愁的卢蒙亚乔赛亚，来自于乌干达的拳王。没错，观众朋友们啊，这个家伙来中国呢，打了3、4年的比赛了，赚的是盆满钵满。虽然据说他的老家里有好几个老婆和孩子，但是他现在呀已经是迷恋上了中国，根本不想再回国了。好，我们再注意看眼前出场的帅气小伙，看起来也是非常的硬朗，他便是来自于新疆的散打悍将萨利曼。连续4年斩获了新疆的散打锦标赛冠军，他非常年轻，而且他自创了碎骨腿法。碎骨腿法顾名思义，专踢对方的小腿，而且萨利曼的腿法呢可以说相当厉害了啊！平均3场比赛就要踢断一个人的小腿骨。虽然说这个卢蒙亚乔赛亚黑人选手他皮肤黝黑，但他却是一个白眼狼。他曾在社交媒体上公然表态啊，他说只有他配得上中国女人。而且还说我们中国男人不仅配不上中国的美女，而且也不配当他的对手。好，没有想到啊，养出这么一个白眼狼来。好，比赛开始，我们注意看萨利曼这个小伙，他很年轻啊，21岁，正是冲劲十足的一个年纪。好，没错，开场就是连续的扫踢。我们看萨利曼的比赛，无需盯他的拳，我们只需要看他的腿法就可以了。扫地传中。你看我们的乌干达运动员啊，是他抱得很挺全，他抱得挺死的。是，而且你看他整体的一个风格，我是觉得他有一些态势是在身上的。对，证明这个基础就是太明显了。如果你前面有几个动作引的话，然后把这个基础给打出来了。好，开局还不到1分钟，萨利曼的碎骨腿法就已经有效果了。但观众朋友们不要着急，这还只是一个开始啊！他的这个腿法呢，随着时间的增长，伤害累积的会越来越狠，到最后最终的下场那就是踢断双腿。两位选手的话打得还是很谨慎的。对，他们第一回合的可能不太了解对方的打法，然后在第一回合的对不断的去摸节奏，对，这个转换很快。对，但是你看他们在找节奏，然后找对方的热点，然后如果有一瞬间，如果对方有这种失误的话，还可能就 KO 对手。是，我觉得这个卢蒙亚的前腿一定要小心一点啊！刚才是被萨利曼有几个扫踢啊砍到了这个小腿的位置。虽然说观众朋友们，我也非常不喜欢这个大老黑，但有的时候呀，也不得不承认，他能在中国待得这么久，3、4年。而且还待得这么舒服，待得这么安逸啊，都不想回国了，老婆孩子都不想要了。我只能说呀，我们国内的确存在着一部分啊崇洋媚外的一些个女性群体啊，有那么一小部分非常的不检点，专门喜欢这种东西。放着好好的中国爷们儿你不喜欢啊，偏偏喜欢黑的，那有的时候我们也没有办法，因为你是叫不醒一个装睡的人的。正中，反击动作。萨利曼的眼神这时候还是很稳定啊！你看他的节奏的话，整体还是打中，对，还是没有放松。你看两只手的话抱得都很高。你看我们的红棒啊，打的动作很小啊！你看这时候，你看他的这个小腿的话，确实已经有了一些累积的伤害了。一定要有防的这个动作。对，再来了一个，很容易，如果连续几次踢的话，这种很容易扛不住的。对，而且刚才看到那个卢蒙亚的小腿，其实已经有了一些红肿啊，已经有了一些那个肌肉往外翻的一种感觉了。好，双方比赛来到第2个回合，大家不要认错了，红方选手我们的新疆小伙萨利曼啊，他是一个腿法高手，而这个大老黑则是来自于非洲的卢蒙亚乔赛亚。
我们注意看，随着汗水的这个流淌，这个大老黑已经是黑的发亮了啊！哎呦，真是黑的发亮直反光啊！虽然说这个萨利曼也没那么白啊，但是和对方比起来，那我们可真是啊，显得细皮嫩肉的。还有一个啊，罗蒙亚的话，这时候状态也有了一些恢复啊，你看，但是他这个腿的情况还是不容乐观。对，不知道萨利曼能不能抓住这个机会，继续去砍踢对方那个小腿的位置啊？对，你看，现在刚说的上，他已经在抓他这个点。对，哦，看，你看，对，小腿小动作也是，小动作也有，拿这个小，对，很精准，对，这个磕也很疼，对对对，很疼，很疼的。好，突发情况，观众朋友们，哇，萨利曼今天不仅是要踢飞对方的2条小腿，第3条腿看情况也不想放过。我只能说啊，踢得好。这一脚可真是解了我们的心头之恨了！一想到好白菜都被猪拱了啊，就气不打一处来。希望萨利曼再接再厉，最好是啊把他从这个大种马直接踢成骡子。次比赛的一个老手，所以在这种情况的处理上面，他也是调整得很快。哇，再来一个前腿，哦，再来了一个。好，组合动作拳的这个打得很干脆，对，干净利索。哎，这时候萨利曼的话，对对，我们的这个乌干达运动员是他的这个动作已经慢了很多对，了。是他，因为他影响了他一个动作的速度。对，因为他的左前腿是肯定是有受了伤的。哦，有一个击打。如果今天啊真按照这个踢法踢下去的话，对方双腿骨折，观众朋友们那就是时间问题了。好，1记读秒送给对手。现在大老黑卢蒙亚，好，他已经站不稳了。而且还有一些气急败坏，在疯狂的反击萨利曼，但他双腿呢已经是站不稳，也没有办法好好的发力，所以说现在对于萨利曼来讲，这个大老黑啊，他就是一个待宰的烤鸭。为什么不说是待宰的羔羊呢？因为他和白啊，和羊羔的白啊，他是完全不沾边儿。哎，又是一脚，这一下真是要鸡飞蛋打呀！他这踢着裆了吧？我感觉刚才不知道踢没踢着啊，或者碰着了。快进快出，打法不错。对，你看这个萨利曼在防守过程中啊，因为这个我们的卢蒙亚他的臂展还是比较长一些的，所以萨利曼也很聪明啊，也是在近身防守过程中手举的也都比较高一些。对，所以对方的一个直摆啊，都对他来说没有效啊。你看他的压迫感，对，对，正蹬，哎，近距离的一个看正蹬他的一个大腿内侧啊。这个动作做的也是非常的，很刁钻这个位置。对，这就是说了很多的小动作啊，对，防不胜防。是防不胜防。好，现在双方的比赛来到今天的最关键的第3个回合了，看一下萨利曼接下来啊会不会呢这个踢飞对方的双腿。我感觉如果不出意外的话啊，萨利曼应该会集中火力开始猛攻了。这一场如果要有 KO 的话，因为你看他已经对对手已经造成了很大的这个腿部的伤害。也是一场鏖战。哦，一个扫踢，哦，有一个啊！这个扫踢是真的是很准，而且很重啊！对，好，观众朋友们没猜错啊，第3回合开局就发力，对方现在连倒车啊、倒着走道都有点困难了。所以就像刚才说的，这一场回合如果 KO 的话，他的腿啊，你看这个卢蒙亚啊，你看他的这个手这个腿的话，已经是把它提起来啊，要去防着对方的这个扫踢腿。啊，再来了一个，很大了。他抬起来，但是他总有落下来的时候的，落下来就踢他。还真别说啊，这个大老黑还真够坚挺的，这么踢还在忍着疼痛，这个死不投降，咬牙就是不投降。但他现在的一切坚持，观众朋友们那都是没用的啊！即便坚持到了比赛结束，按照打分判定，他也是必输无疑啊。大的意义是直接还是用这个低扫腿。啊，又来一个！哦，我们裁判叫停的比赛也是。这个扫踢啊也是非常重，因为前面也有一些一个累加的一个伤害，所以我们裁判的话也是为了保护我们的选手，对，叫停了比赛。好，让我们恭喜萨利曼，本场比赛没有让我们失望，非常解气。我觉得这场比赛来讲呢，这是我近些年看过最解气的比赛了。看一个大老黑在中国如此的嚣张啊，如此的嘚瑟，如此糟蹋我们的中国姑娘。那今天萨利曼是狠狠的替我们中国人出了口气。好，恭喜这位新疆小伙子，同时也非常感谢屏幕前您的收看与支持，咱们下期视频再见。